午安，您好，欢迎收看《大户筹码论》。台北股市呢，今天是大跌了119点，收在12073点，是守住了12000点的关卡，成交量是稍微放大到2581亿元。今天的盘势如何分析呢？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，首先是华信投顾的张大文分析师，老师好。明君好，我们亲爱的东森同学大家好。第二位是陈义群分析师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盘面上怎么做观察呢？先来请教张大文分析师。好。我想今天台股很有意思哈，大力光昨天的法说会吓坏众多法人，没错吧？好好好，今天大力光怎么样？哎呦，跌停了，连大力光就跌停，那就收袜的呢？我这个礼拜带着全国投资人全力重压的创意第二，今天有没有大涨？前两天跟大家报告的瓶盖商机，今天有没有逆势大涨，而且再创波段的新高？我们待会慢慢看下去。我想今天大跌，如果你今天你很难过啊，你股票赔钱，那你要打屁股嘛，你操作不及格嘛。你把我昨天电视调出来，我昨天电视中跟你讲的什么？我是不是告诉你创意我们涨太多了嘛？端午节前230，昨天涨到348，哎，10张赚100万呢，20张赚200万呢，啊，10张是200万赚100万呢，20张是400万赚200万呢。那昨天涨上来你不卖要干什么呢？当然要卖嘛。我想我股票操作终极的目标是什么？是要获利赚钱啊。操作股票不是买了半天满手股票一辈子也不卖，那你搞什么东西呢？最近很多东森同学来加入我们的操作，对不对？我都把你的观念改变上礼拜一个大姐是股票是将近20档，我叫他全部卖，去重压创意第二，重压瓶盖商机。你看今天多开心啊！就前上礼拜我跟他讲全部卖，他还回我一句话，明君，你知道你猜他讲什么？他老师啊，我叫他全部卖，他很惊讶啊，张老师啊，这些股票我抱了20几年呢，很好笑。你知道你抱二十几年是你生的吗？啊，抱二十几年不能卖吗？交易所有规定报20年股票不准卖吗？不要笑死人！你报20年，问题有没有赚钱嘛？你没有赚钱有什么用呢？报20年，对不对？这报到变木乃伊了都没有用啊！我们人生在世，赚钱开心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从今年3月份，从3月份天天叫你重压什么？光学我就买什么？郁金光哎，联发科。有没有看到我们从3月份天天叫你重压郁金光？那我特别强调今年苹果的光学的商机。我不仅叫你买郁金光，我是不是还警告你大力光不要碰？为什么？我讲过郁金光是从无到有，它过去没有办法打入苹果的后置镜头，所以它很可怜，它只能搞苹果的前置镜头。大家知道前置镜头就是怎样自拍嘛，低画素嘛，自拍是好玩呐、只有后置镜头才是，对不对？这个广角镜头高画素嘛，所以过去都是大力光的天下。我说抱歉了，从去年第四季，苹果已经正式的认证郁金光的，对不对？后置镜头的这个订单，所以它是瓜分大力光的这个。这个山珍海味鸡腿，它是瓜分大力光的鸡腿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不一样。所以你看，我们从300多块天天重压，甚至到了4月份、5月份了，导播放大一点，到5月份了，你就看5月份就好了。5月份你自己看看，郁金光还在400多块，我们是不是带着投资人一路重压，300、400、500甚至600，我还在重压你看看5月份400多万，你跟着我敲郁金光，当时有400多万了，我通通10张起跳，
操作嘛，操作，操作是重点。你不要说每天国巨两张，华新科两张啊，大立光一张，那没有用的啦。你看看我们所有五月份东森同学来找我的，对吧？我通通叫你啊，这个洗心革面，改头换面，对不对？重新做人，过去种种，譬如过去死，你加入我的操作，就是今日全新的这个重生。所以当时五月份来找我，我不管你十几档、二十档、三十档，你股票给我卖光光，重压于军光，有400万的压10张，有8-900万的压20张，你就看看10张于军光，你五月份跟着我操作到这个礼拜多少？我没有夸张吧？是不是400万变800万？对不对？但你如果说五月份，你说张老师啊，我有好股票什么大立光来导播，就在这个时间点打大立光看一下。对不对？再缩小一点，五月份，哎，五月份缩小，到五月初啊，大家自己看看，五月初大立光还在4200多块，今天呢，4000呢，所以你五月份报大立光4000多块，今天4000，但你五月份听我的话报玉军光来，就在这个位置不要动，400多变800，所以换句话讲，你知道。玉军光的比例，你大立光五月份4000，现在是不是应该8000啊？没有嘛，所以你大立光报了2个月，你到今天很不客气的讲，你赔钱哦。那不仅玉军光来导播还没，刚的位置不要动，还没打完。对对对，你说不要说大立光，你报国巨好了，很多投资人喜欢国巨，那你看国巨，五月份420，今天370，10张你赔50万。同样400万，你五月份国巨可以买10张，到今天的下涨是10张赔50万，但你同样400多万跟着我，五月份可以买10张玉军光，打一下玉军光，10张今天是不是赚400万？所以你买对主流，你这2个月你400多万是赚400万，但你这2个月你买错主流，你400万你是赔钱啊，你看看差多少。所以我讲啊，张老师，我带着你们是怎么操作？赚钱只有一条路，锁定主流嘛。所以你4月、5月来找我，玉军光300万是不是变800万？联发科也是一样，来导播，联发科从3月份，自己看看，对吧？3月份，从200多，一样涨到快700了嘛。好，那你错过3月份玉军光、联发科300万变800万的。我从6月份叫你重压什么？有没有？我说细制裁的金星科创意，是不是？赚钱你要有策略，要有标的嘛。你不要一天到晚国巨两张，华新科两张，鸿海两张，大立光一张。我跟你讲，你搞了半天赔钱的了。你看不懂目标是什么吗？我6月份带着全国同学重压金星科创意，来看一下金星科。从六月份。OK， 啊，再大一点，6月份啊 ，OK， 你看到没有？6月份从110几、120几、130几重压金星科，你告诉我赚多少？啊？5月对不对？6月份端午节前还在120，尬到175，所以一个小姐很有意思啊，她自己有这样的魄力，我也蛮佩服她的，因为她看我的节目，她就端午节前来找我。啊，张老师啊，我国巨就听你的话，我300多万，端午节前来找我，导播打一下国巨2327，端午节前还在417块，也不错，他蛮有魄力。他张老师、啊，我听了你的话观念，我了解了。他说我国巨报了半天，现在300多万，我自己把它卖掉，对不对？自己忍痛卖掉，当然应该也是赔钱的，没关系。卖掉，然后300多万，端午节前跟我叫他重压金星科，买了30多张来导播，金星科6533，你看到没有？120，30张，到上礼拜175，赚多少钱？是不是100多万？当机立断，国巨砍掉，小赔砍掉，他赔多少我是不知道，他自己讲他自己断掉，那就好，对，这个，啊。
一个女子有这样的魄力，对不对？不错，赚钱就是要胆识有魄力嘛。啊，国巨卖掉300多万，端午节前30张金星科重压，上礼拜自己看看，30张涨了将近50块，30张是不是100多万？那当然，金星科上礼拜175，我是不是特别公开告诉你我们干什么？获利嘛。你不要搞错，我们买股票不是涨到天上那边拍手叫好，那没有用啊。涨上去要懂得获利，要懂得变成现金，然后再锁定下一个标的嘛。所以金星科从上礼拜170几块已经公开讲了啊，要懂得获利。再来创意一样，6月份导播创意3443，自己亲眼看一下，自己看一下嘛。2个礼拜前端午节还在230，是不是全国同学重压？我们操作就这么简单，这就是操作。所以端午节前后来找我的人不多，不啰嗦，200多万创意10张，有400多万20张，这才能赚钱嘛。你不要每天在张老师，你看我国巨2张怎么办，华星科2张怎么办，红海2张怎么办，你搞一辈子都在搞这种游戏，你赚不到钱。所以端午节前后所有来找我的不啰嗦，200多万创意就10张，你没200多万吗？我讲很不客气的，200多万你要是融资买创意的话还100万不要嘞，你80-90万就可以买10张了嘛，是不是？所以赚钱要有方法，要有策略，要有标的嘛。所以端午节前后所有来找我的东森同学，创意200多万买股票，每个人几乎都有嘛，一般通常是300-400万啊，最少10张起跳，有300万就买15张嘛。你看看到昨天348，你端午节来找我10张，到昨天是不是赚100多万？200多万赚100多万哦，20张是400多万，可以赚200万哦。我昨天电视有没有跟你公开预告？昨天大力光没有跌停哎，昨天我节目中是不是跟你公开预告创意我们赚太多了，逢高要懂得什么？懂得获利嘛。100多块10张100万，你不懂得放口袋吗？那你要好好检讨一下，对不对？啊，10张100万你不放口袋你要干什么？啊，5张50万你不放口袋要干什么？对不对？昨天我是不是告诉你这些股票涨太多了，逢高获利？好，那这些股票我讲的摆了过去 history， 我的节目我是跟你谈操作，操作是谈未来要锁定什么买什么，我不是来跟你们上 history， 不是跟你谈历史课啊。你看我过去郁金光多棒啊，啊，你看我过去，对不对啊，创意多棒，你看很多节目的分析师啊，你看生技股多棒，讲历史没有用的啦。所以这一路以来，对不对？不论郁金光、联发科、金星科、创意，对不对？从上礼拜开始，逢高都要懂得获利。好，那你要问了，张老师，接下来要买什么嘛？这才是重点。接下来要怎么做，才能继续掌握大波段的获利？这是重点嘛，对不对？你要听，要听这个嘛。我已经告诉你了，从前一天我讲了未来会大涨的股票我帮你锁定好了嘛，你要烦恼什么？你要做就是赶快一通电话跟上脚步嘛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什么创意2号，从100多块受惠宅经济营收创同期新高，同样是晶片商机哦，创意二号7月8号一开盘是不是在201，当天带着全国同学，有200万的压10张，有400万的压20张，一开盘平盘下全力重压，不要啰嗦。当天收盘10张20万，昨天呢，10张40万呢，20张80万呢，好 long today， 2天 ，only today， 对不对？你这样才能赚钱嘛。你不要到昨天还在那边啊，张老师郁金光联发科，那你就太好不好，我也不好意思讲太重的话了，
你不要到昨天满脑袋还在郁金光联发科，它不是不好，对不对？还在创意，它不是不好，都涨太多了，必须要修正。所以从前两天就告诉你，你开始要把重心摆在创意二号，对吧？前天10张20万，昨天10张40万，不啰嗦嘛。张老师，今天大力光跌停，台股跌100多点，来全国投资朋友，一早拉到平盘下，拉回还是做多嘛？结果呢？照样大涨。今天所有的 IC 设计通通重挫，就它大涨。创意二号，没错吧？好，这还不稀奇哦。我是不是从前两天跟你讲什么 AirPod？ 这是我今年下半年我告诉你是很大的一个转机。可能很多人告诉你哦 ，iPhone 十二，我跟你讲 ，iPhone 十二没什么了不起了，手机有什么了不起？智慧型手机谁没看过？iPhone 十二不过就5G 而已嘛，不，那最重要的 iPhone 十二它的特点是什么？它是首度的苹果手机不搭配耳机线，那没有耳机线了怎么听音乐呢？很简单嘛 ，AirPod 无线蓝牙耳机嘛，这是首度苹果从 iPhone 搞到现在 iPhone 十二那么多代啊，第一次不搭配耳机线，哎，那所有的耳机苹果的客户要动脑筋了，那我要买什么？你要听音乐，你要干嘛？你当然要 AirPod 嘛。所以我说 AirPod 商机真的来了，哦，那这一次 iPhone 不送耳机，要强打 AirPod。跟你讲谁？5G 屏盖商机四开头的，苹果 AirPod 的主要供应商，100多块，大家都买得起啊，对吧？你不要说张老师啊，哇，你郁金光，你看啊，涨到700-800了，哇，创意啊，都是哦300-400了，买不起。那我100多块，你总要认真把握吧。来，大家亲眼见证了，这是我们今天早盘9:11带领全国同学，瓶盖商机四开头的，今天趁拉回132元，132元上下3元，干什么？加码买多9:11。一早这大力光跌停，美国重挫300多点呢，赶快买。一早132哦，来，我们亲眼看一下，一早杀，对不对？杀到多少？130块附近啊，没错吧？今天一早叫你132，9:11，到了9:30杀到130块附近，通通成交吧。买完以后呢？买完以后发生什么事啊？步步高升，来到142，连今天早盘新参加的同学。很简单，我亲带的有100多万10张起跳，200多万20张起跳，你看看今天10张进场的是不是10张10万呢？20张是不是20万？今天大力光重挫跌停，我们带领全国同学照样抢钱啊，10张10万，而且今天142还怎么样，创了今年的波段新高，所以赚钱都不是问题。但你不要每天跟我国巨2张，华新科2张，对不对？这个国泰金2张，这样搞是没有用的啦。今天所有全国同学10张10万，20张20万，不啰嗦，瓶盖商机，好不好？大力光惨跌，连大力光跌停，我们股票照样大涨。哎，这也涨了将近快一直涨停板哦，对吧？100多块涨10块，不是将近，对不对？一直涨停了，将近10%了，而且还创新高，好不好？所以很可爱。接下来下个礼拜，创意二号，5G 屏盖商机要涨到哪里？想跟上大波段操作的，今天想尽办法来电共襄盛举，会涨的标股，张老师都帮你准备好了嘛？你要做的就是一通电话，跟上脚步，享受大波段的获利。欢迎周末来电共襄盛举，跟上脚步。更多的操作策略建议，广告回来继续请张老师帮大家分析。欢迎回到大户筹码论，再把时间交给张老师。好，我讲赚钱真的只有一个正确的方法，锁定主流强势，然后懂得重压哦，你才能享受大波段的获利。今天大力光法说会，对不对？大力光跌停，很多人吓死啊，但我们的股票呢？
这个礼拜请大家介入的创业二号，昨天跟大家报告的瓶盖商机，今天是不是照样大涨，还创波段新高？我跟你讲，这未来都有很大的波段行情在等你，好不好？那这一路以来，今年三月份带着全国同学一路重压郁金光、联发科，哎，郁金光300、400、500、600都叫你重压，但大家可以发现，对不对？从六月份这一个月来到800，我从来不讲了，我不讲了，你懂不懂？赚太多了嘛，这里当然要让他整理嘛，联发科也是一样嘛，是不是？300变800，再来六月份送你的金星科创意，自己看看，金星科来导播看一下，是不是？从六月份 K 线。是吧？从100多，是不是涨到170？哎，涨了又快50%呢。创意看一下，是不是六月份，是不是200多涨到340？是不是又涨了快50%？是不是800万变1000多万？这都你们亲眼见证的嘛。但是金星科创意，我是不是从前两天告诉你逢高干什么？要懂得卖啊，钱要放口袋啊，对不对？你的家人在等着吃啊，吃香喝辣，你不钱不放口袋的，大家怎么享受呢？好，错过这些股票，我讲未来会大涨的创意二号啊，拜托你啊，这绝对是大格局，从100多，对吧？220、240，你看到昨天，短短两天10张，是不是40万呢？啊，今天一早，哇，张老师大力光跌停又怎样呢？照样大涨，我告诉你，这张股票后面好戏还有呢，好戏也等着看。然后不仅如此，跟你讲，今年最大最大最大的商机在哪里 ？AirPods。懂不懂 ？iPhone 12不是什么大商机啊，大家习惯了啦，只是说 5G 而已。AirPod 反而是苹果的一个很大的转机啊，因为它首度的不送耳机线，那大家都要抢着去转买 AirPod， 好吧？那这档四开头的，是不是才100多块？告诉你，赶快跟着进场，100多块，今天一早全国同学9:11，拉回132买，一早啊，有没有杀？有没有132？是不是跌到多少？跌到130块附近啊，通通买得到啊。结果买完以后呢，哎，奇怪了，台股一直大跌，对不对？最后跌100多点，结果它呢，一路涨，一路涨，一路涨，再大涨了将近快一只涨停哦。今天是不是连今天加入操作的同学，10张是不是10万？自己讲啊，10张是不是10万啊？20张是不是20万？连今天都让你看到钱哦，今天连大力光都跌停，我们照样看到钞票，好不好？而且今天还创新高，啊，那大力光都跌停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地方，好好的珍惜，好好珍惜张老师操作的专业。我不是来跟你今天生技股涨生技股，这个涨涨涨这个，我不是这样的。我是告诉你锁定什么，重压什么，你才能享受大波段的获利嘛，好不好？那这个周末希望大家好好的把握，好吧？跟上脚步。那创意二号5G 瓶盖啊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下半个礼拜、下礼拜开始，会有大波段的行情会开始展开，好不好？张老师没有骗过你，我郁金光也没骗你，联发科我也没骗你啊，金星科创意我都没有骗过你们，对不对？所以创意二号5G 瓶盖，全国同学今天务必来电，共襄盛举。感谢两位来宾的分析，提醒观众朋友，节目当中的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朋友还是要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风险。我们再会。